職工盟主席黃乃源話：將會星期日交代職工盟去向，包括會唔會解散。職工盟執委會尋日召開例會，對於有報道話會上通過解散決議，下個月三號將會召開會員大會，決定係唔係正式通過。總幹事蒙兆達亦都已經辭職。黃乃源話未能夠透露，現階段冇補充，暫時未收到蒙兆達辭職通知。職工盟兩個副主席翁愛明同埋徐巧禮早前已經先後以個人理由辭職，而前主席吳敏儀因為參與民主派初選，被控違反港區國安法，仍在還押。秘書長李卓仁涉及多宗非法集結案件，一共被判囚20個月，仍然服刑。較早前打了兩劑科興疫苗驗出中和抗體呈陰性的行政會議成員葉劉淑儀參與溝針研究，她已經接種復必泰作為第三針。新民黨主席葉劉淑儀2月嗰陣同政府官員集體接種第一劑科興疫苗，她在社交網站說相隔大約7個月之後發現體內中和抗體已經呈陰性，於是應楊和醫院邀請參與第三針的臨床研究，並且選擇溝針打復必泰疫苗。我絕對不是因為擔心科興的效用不夠，只不過我想試一下溝針的效果。第二日開始就比較疲倦，到目前為止除了我針口是比較腫之外都沒什麼大礙，一共6次的抽血，咁啊，同埋可能要填一些問卷啦。楊和醫院回覆話，有關嘅臨床研究主要探討接種第三劑疫苗之後嘅免疫反應同埋可能出現嘅副作用，已經向衛生署申請臨床試驗證明書，並且獲審批，適時公布研究結果。而政府專家顧問許樹昌話，內地有研究顯示，接種咗科興嘅人士體內抗體水平大約6至8個月之後跌到好低嘅水平，但係重新驗出抗體陰性唔代表疫苗冇效。中和抗體水平高咧，佢係可以減低有症狀感染嗰個風險。咁另外一個評估呢個疫苗功效咧，就係睇下個 T 細胞反應存在嘅話咧，咁佢係可以減低感染之後嚴重的併發症和死亡風險。那我們都評估過兩隻疫苗，事實上呢T 細胞反應兩隻疫苗是相的，不過如果你看過中和抗體呢，事實上科興是會跌得快一點。至於溝針所產生的抗體水平是怎樣，他說港大和中大正合作進行研究，預計大約1個月之後會有數據。無線電視記者劉傑玲報導。中國正式申請加入全面與進步跨太平洋夥伴關係協定 CPTPP， 外界相信北京是要尋求擴大區域經濟的影響力，並且為美國一旦與中國經濟脫鈎提前做好準備。國家商務部星期四晚宣布，中方已就加入 CPTPP 正式遞交書面申請。商務部長王文濤和協定保存方的新西蘭貿易部長奧康納舉行電話會議，就申請加入的工作溝通。 CPTPP 全名為全面與進步跨太平洋夥伴關係協定，由日本、新加坡、澳洲、加拿大、墨西哥等11個國家在2018年底簽訂生效，涵蓋大約5億人口，生產總值達到13萬億美元，約佔全球 GDP 13%。CPTPP 的前身是美國前總統奧巴馬致力推動的跨太平洋夥伴關係協定 TPP， 尋求建立美國致力推動區域全面經濟夥伴關係協定 RCEP， 但在去年正式簽訂加入 RCEP 之後就提出加入 CPTPP。 這兩個貿易協定雖然有不少國家重疊，但 CPTPP 涉及加拿大等環太平洋國家，開放程度也都比 RCEP 高。如果中國同時在這兩個重要亞太自貿協定，將在推動亞太經濟一體化中扮演關鍵力量。也有分析認為，北京是提前做好準備，應付美國一旦尋求與中國經濟脫鈎所帶來的影響。如果中國加入了兩大沒有美國的亞太自貿協定，中美在地區的影響力將會進一步此消彼長。不過北京能否加入 CPTPP 仍然有隱憂。雖然成員國之一的新加坡歡迎中國加入，但輪任主席國日本認為有必要觀察中國能否遵守協定的高規格標準。
而近期同中國關係緊張的澳洲亦都可能拒絕接納中國加入。無線電視記者林志偉報導。恆指反覆向上，騰訊升超過 2%， 美團升 3%， 但金融股疲弱，中國平安跌 7%， 是半日表現最差的藍籌股。賭業股個別發展，銀娛反彈 1%， 金沙未止跌，股價跌 2%。 有傳以樓抵債的恒大再跌 1.1%， 恒大汽車跌 1.3%， 恒大物業反彈 8%。外睇恒生指數報24,792點，最新係升124點，總成交800億。恒生科技指數升199點。睇下最活躍港股嘅表現，騰訊控股升11.6，中國平安跌4.4，美團升9蚊，恒生中國企業升8.8，友邦保險跌1.05蚊。盈富基金升8仙，阿里巴巴升3.4，快手升5.5，网易跌2.9，比亚迪股份升5.6。睇下其他主要蓝筹股嘅表现，汇丰控股跌6毫，友邦保险跌1.05蚊，中国移动升5仙，港交所升0.8，香港中华煤气跌2仙。恒生指数期货即月升121点，总成交超过90,000张。盈富基金升8仙。睇下內地股市，上證綜合指數跌30點，深證成分指數跌52點，日經平均指數升160點。睇下美元匯價，日元109.86，英磅1.3805，澳元0.7301，歐元1.1771。轉睇下港元匯價，對美元7.7812，每百日元對7.0822，歐元9.1593，英磅10.7419，瑞士法郎8.394，加元6.1443，澳元5.6826，新西蘭元5.506，每百港元對人民幣82.88。倫敦黃金每安司買賣價報1760.1、1760.7美元，本港每兩九九金報16320蚊。天氣方面，預測部分時間有陽光同酷熱，部分地區能見度較低，局部地區有驟雨同雷暴。今晚大致多雲，吹微風。日點鐘氣温係33度，相對濕度64%，雷暴警告、酷熱天氣警告生效。空氣質素健康風險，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中。紫外線指數是8，強度屬於甚高。新聞報導完，再會。